问一下你啊，你吃了什么药？是不是清热解毒的？确实清热解毒。我要批评你，我一定要批评你。你知道为啥不？以后这种情况不要自己随便乱用药。首先，特别是中成药，中成药一定会讲究寒热，知道吧？是寒咳还是热咳？你如果关注我抖音的话，我抖音里面有一个专门说寒咳热咳的视频，回去好好看一下。如果你刚开始的时候有发烧的情况，而且是感觉身上发冷，这种一定是受寒了。受寒了是要用药，这时候要驱风散寒，不能清热解毒，听见了没？对，我吃的确实。所以你吃错了药，你就会导致现在更严重了，然后病还会逐渐入里，入里以后慢慢会怎么样？化热，可能刚开始痰没那么黄，逐渐痰就会变黄了。你以后坚决不能这样了，知道吧？知道。这样反而会让病更重，医生更难治了。